锵锵三人行，咱们这个又晴像是带着海风就来了，对，变黑炭回来。哎呀，这一结了婚就不一样，对吧？跟着他的这个亲密战友，熟练铁人三项的这个夫婿，对，然后跟着就已经黑了。对，去哪儿了？说去了世界的尽头。我感觉对我来说像是世界的尽头。我去了那个加拉巴哥群岛 Galapico， 对，在厄瓜多尔那里。哎呦，就是以前达尔文小猎犬号经过，给他很大教训跟启发的那个地方。所以你看，你就穿成了这个人类起源时候的样子。对，没错，基本上是一个被人类学家带回来展示的一个样本。我今天第一天上班，我想说我得要就是亮丽一些，但是所以就想办法让自己就是尽量有点精神。说实在的，是有一点点晒黑了，不是一点点，是真的很黑，是真的黑了，是真的很黑。但没办法，你一天三要出去浮潜三次，然后不然就是在没有遮蔽的地方去看那些地质，所以这是无法避免的。哎，人到了那种世界最远的地方，还会关心祖国的形势吗？我无法关心，因为你现在都是那互联网时代。我们今天我们去的时候，我们叫做 digital detox， 就是叫做怎么讲，电讯的电讯排毒之类的，就是你完全收不到讯号。我完完全全一点点想要求救都不行，所以就跟我战友说，用卫星电话，真的，我跟我战友说，就是真的，现在就只有我们俩了。怪不得现在理解为什么要找铁人三项了，这是很好的，要不然碰到食人族那玩意儿也受不了。那还没有食人族，只有海龟。你知道在历史上那个白金号那个书的之前不在讲一个那个船的故事吗？之前在那边猎鲸，那个船一沉了之后，70天没有人，没有办法找你。对，你完全无讯号，你找不到人啊，怎么飘都飘不回去，我跟你讲。没错，那个海流的问题。所以我记得这个达尔文当年这个物种起源的那个年代，他到那个地方啊，当时据说欧洲人的那个偏见，你今天想起来很有意思，他们认为那里的人啊是一种猴子，或者是一种介于这个猴子和野人之间的这么一种，就是他不认为是跟他一样的这个人，是好像是这个达尔文到那儿。哎，当然到那边其实我不知道是不是看扰他，但是他起码光是看到鸟类，他就看到某一种类的鸟，但是他在不同的岛，就他那个岛就变形了，所以他是因为这样才露出了一些进化论的问题。所以说就说是咱们今天谈的问题，也就是说这个人的资格，对吧？这个很有意思，人的认同啊，这个很有意思。为什么我刚才问又婷这个问题？你看像咱们文道，我觉得可能就是胸怀全球的，他不管到了什么地方，是吧，到了加拿大的深山野林里，你看他也是这个翻开报纸叼着个烟斗，他要关心世界形势。我有一种距离感，很奇怪，我只要一出去，比如说到夏威夷啊，到那种世界最远的地方啊，哪怕是三亚了，是吧？我怎么看着手机上这个新闻呢？我就会产生一种特别的另一个星球的感觉，我觉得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丝毫不关心。但你不会关心当地新闻吗？比如说我去了夏威夷，我会跟当地人聊，我看的报纸也是看当地报纸啊。对不对？我们要串联全球各地的无产阶级弟兄们，团结起来嘛？不是，这告诉我懂得英文的重要性。这个我觉得咱们都回来了，得关心一下这个水深火热的这个对岸人民。哎，台湾最近出了，我发现这个新闻评论员要注意啊，这个名字很容易读错。我昨天看了一下这个我们这个评论员哈，我发现他们很容易，或者说好几回都把这个红素珠啊叫成红秀珠，一说想说红素珠，说成红秀珠，差太远了，两个立场也是两边的，差太远了。有几段视频传出来，哎，今天宋欣找这段，我前几天没看过，这一段可以再看一下。讲谎话就好了，在台湾我们养你70年，连一个说谢谢都没有。我们黄金通通摘了到台湾来，黄金拉大便呐、你们的黄金连自己吃饭都不够，种稻米全部都台湾人在养你们呢。再来，现在没了啦，在 TV 过去了啦。对了，我有摘出来，啊，无这样讲来，而且还骗中国人说再来台湾。故宫博物院全部都假的东西，还当成宝，还在卖票。哎，你说这个当时台湾为什么没有这个人呢？看见这至少是欺负老年人呢。怎么没人在旁边抽他？不是抽他呢，就是说出来对呀、主持正义啊。其实他有几段影片，例如说他有曾经在那个老农民的
家人旁边就怒骂老农民，那他的家人把他带走。有时候你不觉得你在路上碰到一个疯狗的时候呢，你会绕路而行，也就不跟他正面冲突，何必跟他计较？因为他不是讲道理的人。而且那么短一瞬间，你会懵住，你会懵住的，这是什么情况？什么来头？这怎么回事啊？原来是台湾民政府。更何况他还自称自己什么公民记者，我就是最气这一点。拿记者招摇撞骗什么东西？哎，你原来在台湾听说过这个人吗？没有，没有，他就是个一般人，新人，新人，新人，怎么就这么冒出来呢？我觉得现在是互联网时代，就是说他这个视频其实也不是最近发生的事情，他其实有一段时间的收集了哦，他一直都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我不知道，我听说是有几个管道，例如说像我问几个记者朋友，你们怎么知道这件事？为什么会拿出来报？他说就网络那个脸书一直转发一直转发，所以他们认为这很火热，拿出来报。另外也有人说是内地的一些网民，他会去找这些出来，就特别找这些出来来告诉，也是告诉内地的民众说，你看台湾人有这样的偏激的人，对，多混蛋。现在不但是这个内地网民这个骂他，在网上骂他，这台湾本地的也冲他门上扔鸡蛋，他好像躲起来了，是不是？对，他现在好像就是有出来过一阵子，但就刚开始出来还说，那你就叫他来，我来跟他道歉嘛。他态度好像还、就是、他表示道歉了吗？他没有，很嚣张的说，你让他来，对，我跟他道歉，是这类似这种态度。对，你觉得这是有病呢，还是？我觉得都有可能吧，但我觉得这个年代有病的人还挺多的。为什么？因为你们说特朗普。就快当美国总统说都说不定，但是你从我的角度看，他也挺有病的，是不是？你不觉得他跟特朗普讲的话是一样的意思？但现在看起来特朗普有点深不可测。也就是因为很多人这么想，所以他现在会是热门嘛，对不对？因为有时候一个人就疯狂到极点，你会觉得，哎，这人背后恐怕有点什么。因为这个年代特别盛产这种疯狂的人，这就因为刚才又听讲互联网，我们以前也谈过嘛，就互联网时代有个特点就是社群化，社群化是高度分割的。以前几年我觉得大陆还很多网民还不太了解这种社群化，但现在大概就能够体会，就微信，你看你的微信，你的微信里面的消息都谁给你？都你朋友圈嘛。对，你朋友圈都谁呢？就你们一帮人嘛。那你们这帮人天天谈的发的不都是你们关心的事儿吗？然后你们当朋友是因为你们立场很接近嘛，对不对？所以你天天想的都是自己圈里人想的，你不会知道别人在想什么。那假设你今天在一个圈，这个圈里面有时候说中国人，或就像那个红树柱一样，全部的红树柱一样，大陆人都是怎么样，中国人怎么样，然后越骂越疯，旁边说对，说得好，对，我就是这么看，我们台湾人跟中国人根本是两种人，对对对对对。那我们应该效忠谁？我们应该效忠天皇，因为他那个台湾民政府是要效忠天皇的嘛，对不对？然后美国要回来，但是他爹不是说他是也是什么二代吗？对，外省人二代，就是现在没有办法完全真正考究，但听说找到他的父亲，听说也是广东过来的，然后他的父亲也没有办法跟他女儿好好沟通。其实我一直都觉得这都不是你的。家庭背景是什么？这没有关系，这是没有直接关系的，我觉得。没有关系。但是呢，他挑起的议题，哎，这就是热闹了。所以你可以看看这个照片，老农民呢，我们这个，哎，就是他不是这不是我骂老农民的，这就是这个红树猪，树猪而不是秀柱啊。来往下看，哎，看老农民，你注意啊，老农民的标语很有意思，都有理，还我黄金，还我青春，为什么？当年蒋介石带着这几十吨还是上百吨的黄金，成为台湾这个金融的基础嘛。然后还有我青春撒在了台湾岛上，对吧？然后你再看下边，这位老农民就是当年在跟共军作战的时候被这个炸断了，这也是两岸的一个悲剧吧，中国人的悲剧啊。然后你看这儿，哎，这个很有意思，一个老兵啊。他的房子被后来被拆了，但是留下这个老兵写的好像是个遗言一样的这么一段话。我想给大家念，你看啊，老兵大陆来，战乱离家门，当时很年轻，如今成老翁，保卫大台湾，共同来打拼，虽未立大功，算是螺丝钉，来台数十年，歹命未留根，因缘擦身过，老来仍单身，孤寂少依靠，幸有退休金，著有大功错，领有荣民证，离家半世纪，越是故乡明，两岸九隔离，开放可探亲，当时大陆穷，莫忘带礼金，馈赠若失当，惹来怨恨心，来回好几趟，早已囊中空。你看这个台湾老兵啊，探亲朝见退，
难忘老泪淋、嗯、你看他下边还有一些话，我觉得就表明这个台湾老兵啊，就是说有人老少配，老来忙结婚，大多存观望，孑然了一生，岁月不饶人，老兵渐凋零，回头看台湾，到处有温情，台湾对他们也有很多照顾，比如说生病有健保，免费看医生啊，手中有选票算是主人公，他乡成故乡，月亮一样明，重阳节敬老，大家好开心，堂堂中国人也是台湾民，团结各族群，两岸共和平，人多意见多，相互能尊重，耄耋一老兵，爱国也感恩。哎，你看这老兵很有觉悟，是不是？嗯，是在这件事情上面，你不觉得老兵的回应反而才是让我们觉得很汗颜的？就是其实他们是最包容的一群人，但他们其实在台湾的社会里面一直都是被比较，虽然他们有很多政府上的帮助，但是我觉得在社会的地位上或他们走出去的尊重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多跟高，而且很多都是孤苦伶仃，连旁边有个女儿家，你说有没有家人帮你挡？那个有家人的我已经觉得很庆幸，很多都是一个人的。我觉得有时候呢，问题就在于当年所谓走到49年到台湾的外省人啊，在像洪素珠他们眼中看来，我觉得有些人他太狭隘的去看这群人，这群人的成分其实很复杂。并不是所有人都是大家想象中的所谓的国民党的高级干部啊，或者怎么样，不是，那只是极少数的人。你要看白先勇的小说，就看了那一批人，像金大班最后一页那里面那些人，他们过的是什么日子？那是那一圈人，那一圈人里面有些，比如说，是真的是江浙帮的，以前尤其浙江系统那种文官系统，那些人可能还好，公务员也可能还好，就外省来的。但是农民不一样，这所谓的农民这些军人啊，老军人里面，他有的是打过抗日战争，有的真的是老战士，从那种北伐开始打起，然后打完国共内战跑到那边去，但是还有许多是娃娃兵，就临到49年的时候，国民党抓壮丁的时候抓过去，然后其实是莫名其妙什么事儿都不晓得，仗还说不定也没打过太多场，就被扔到台湾去了。那么这一群农民里面呢，因此年纪、背景、阶级又有分别，所以首先分两群，一群是高干，简单的讲，一群是兵。高干在哪儿都吃香，都吃高，都是高干。然后兵里面呢，其实又有区别。那么这些人呢，到了台湾之后呢，有的比如说尤其年轻一点的话，其实当初是当做台湾最早的公家劳动力，嗯，对，包括台湾建铁路、建公路、建车站，很多大型建设都是他们去建，县城嘛，你是士兵嘛，对不对？等到这些都建完了，那么有的伤残了或者怎么样了，那么就开始放回去，那么在各地的眷村住，开个小店或怎么样。那么还有最多就我们小时候，我比你大多了，因为要见过开计程车，那你那时候还有老农民吧？哦、对对对，还有老农，很多开出租车，都是他们。但这些人呢，在当台湾本省的意识兴起之后，就觉得这些人都是一些外来人，都是所谓的入侵者，都是当年来吃台湾人养他，就像这个洪素珠讲，是台湾人在养你，你吃台湾米，住台湾的地方，你根本是个寄生虫，你什么都没干过，甚至有的更离谱的还会把228都算在他们头上，签的是完全是两码事儿。所以这很不像我的认识的台湾朋友，就是我觉得就是人呐、啊，接受了某种政治上的一个忽悠之后啊，立刻就可以变得这么不善良。我觉得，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你知道这个台湾民政府，他这个在台湾也没有合法注册的这么一个组织哈，他们一个内部活动上讲的话呀，我也不能不承认他说的是实话，说以前谁知道我们台湾民政府要没有红素珠，我们几百万买不来这个广告，你看看他的讲的，台湾民政府讲。从以前到现在十几年来，从来没有新闻满版，是不是？你现在打开电视，这一台也红素珠，下一台也红素珠，那一台也红素珠，红素珠一段，新闻一段，又红素珠一段，又新闻一段，对不对？对。这个好，各位知道吗？一间媒体可能要100万，大家算算看，红素珠它赚了多少钱？哎，几千万哦。邓北平哈，台湾民政府的免费广告，哎，就像直销大会啊，对，像个传销组织是吧？传销组织，我的妈呀！哎，你的台湾朋友圈，你当时还在世界最远的地方，在仁中，但是我唯一连到文明世界一连上网的时候，这就是汹涌而至的。对，我想知道你周围的台湾朋友，你听到他们怎么说？第一，我想就是当然我的朋友很多都是还是在做媒体的，对于这个组织的确他也说的确没错啦，我们以前对他来说就完全不知道这是干嘛的，就算现在知道了我也不觉得，就广告了那又怎么样，你招来的是骂名还是好名，这很明显对吧。另外我还是觉得就是说，其实胡素珠这个人讲的话他反映出的是什么，就是说我们刚刚讲到的特朗普，其实这是全世界下面临同样的一个问题，也就是说你对于你的那个认同还有很简单的一分为二，不是同志即是敌人的这种社会观念，在台湾有没有存在？的确存在。所以台湾人，你就，但我觉得比较恶心一点的是，当红素珠这个言论出来的时候，你看我们说哦，那个谁蔡英文也讲话了啊，难得这个国民两党这个有的共识，我觉得这个很假。我觉得他就是当初谁把这件事情变成，不是说你去炒作荣民事情，而是你把台湾变成一分为二这样子的一个说法，是谁开始的？这个很明显，而你现在告诉大家说别做这件事情，为什么？因为洪素柱某一方面他也就一个人，所以你政党你敢攻击他，你敢就是做了他讲，如果他今天背后是个大的组织，或是你民进党本身这么做的时候，你就用换一种方式去包装，这不是很恶心吗？所以你就引起了我对这个事儿的问题，都我还想请教这个文道呢，因为我不太，我觉得台湾呐、这个搞政治的人呐、他们搞出了很多新的语言，你看这很有意思，你发现没有？这咱就说人类啊，这个语言越接近源头啊，你注意到没有？定语越少，比如说这最早就是一个道，到后来开始说这是你的道还是我的道。你看现在我想请问文道，就是说我发现他们聊这个当中经常提到一个概念叫转型正义，正义还有转型的正义，对，你给解释一下。转型正义很常见嘛，比如说举一个最经典的例子，南非原来是种族隔离，对不对？那是一个很不正义的，很不公正的，很有问题，很丑陋的一个政治。当这个政治被解除了，解散了之后，那么首先需要的就是就要一个转型正义。转型正义就是说它整个体制要转型成一个更加正义的体制，但在这个过程里面有许多东西是需要转型的。这个转型包括它原来很多歧视性的法律要改变，很多公务员的心态要改变，很多行政程序要改变，很多官员任命的原则跟方法跟布置要改变，还有历史要改变。就包括你整个过去，你会发现原来有曾经有过百年的时间，有某些人如何被压抑，有些历史上的屠杀，有些惨案被遗忘，被放到历史的垃圾堆，现在全部都要呼唤回来，要给予他们一个合理的认同跟证明。但是这就叫转型正义家。但有没有可能你转得过了头了，你交往过正到另一个极端，它也带来另一种不正义。绝对有可能。但是所以转型正义就是这个名词是中性的，就我觉得任何一个出现过问题的社会都需要某种转型正义，但这个转型正义重点不在转型，在正义。转型必须是正义的，就你刚刚说转型过头，那它就不叫正义了，它就是转型而没有正义。那这个洪素珠身上有什么转型正义？他没有什么转型正义可言。但是我觉得反而有意思的是今天的民进党的态度，就我觉得刚才我们谈到民进党是不是始作俑者炒作族群政治，民进党跟偏绿的势力当然是台湾炒作族群政治的一个原动力之一。可是问题是我觉得到了今天啊有点变化了。为什么？
因为他们已经大获全胜。对，就是说他已经不需要了。就这种族群政治是什么样？比如说，让我们举一个例子，假设有个地方的人啊，他一直是少数民族或者一个少数派，他一直说我们这边当政者全是另一族的人，那些全混蛋。那么我们现在是被外族压迫，我们怎么样？如果他天天炒作这个，那是因为他还处在弱势，他是对抗性。嗯，你最容易召唤起大家凝聚力、认同感而充满战斗精神的，就是呼唤身份认同的政治。你说我们今天，我们新界人都被九龙人压迫，我们新界人团结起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好，但是等到有一天，当我们掌握政权了，我们掌握体制，大部分人都觉得自己是新界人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就可以说，我们都是台湾人了，就不要再讲族群。那个，因为那是个武器，今天那个武器你可以丢掉了，你可以放下了，就等于今天民进党一样。但是民进党没有丢掉，就是我觉得他只是把它藏起来。没有，我觉得今天是这样，他今天已经到了一个地步，因为这个台湾认同在台湾已经很稳固了，所以他不需要再谈。今天的所谓的外省二代三代也不会再那么强调说我还是认同怎么样怎么样过去那个一个中国，所以我觉得他已经不担心这个问题。他现在要针对的是什么？他要针对的就是大陆而已。这个他玩的整个对抗轴线又变了。蔡英文就是在走钢丝，所以你看他的这个语言都很有意思。对，你像这个洪秀柱啊，洪秀柱就感觉立场很鲜明，对吧？你看蔡英文他们这要聊天啊，就我就发现他就得说，任何一个人都不应该因为自己的认同而受到侮辱。嗯，你看这个话里边有潜台词的，对吧？那意思你有没有否认洪素珠？洪素他是叫我老洪素珠。洪素，你有没有否认洪素珠他对自己的认同呢？如果他没有侮辱老荣民的话，他仅仅是这样自己认同他是日本天皇的皇民，那没有问题。那对他没有问题，在台湾可以得到尊重的。因为那是少数认同嘛。因为他现在意思就变成认同这个，就是在他像台湾荣民这种对一个中国有那么坚定认同的这种人，今天在台湾，我们要客观的讲，已经变成少数族群。所以当蔡英文说任何人都不能够因为自己的认同而被歧视被侮辱的时候，他那个意思是要保护少数，这是没问题的。就等于美国白人把印第安人都消灭掉之后，把原住民消灭掉之后，好了，我们要保护原住民了，不能歧视他们，就你已经成主了嘛，你就不用担心了嘛。但是我现在就是担心，我现在觉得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当然蔡英文因为他现在的领导人身份，所以他必须马上表态。但对于他下面的，例如说像赖清德啊，或者他下面的其中几个比较重要的县市长，他其实在很后面，甚至被逼到最后，觉得这个事情有点舆论太大以后，他才表态。对。所以我的感觉是，民进党可能才刚刚上来，所以他很担心这个武器我太快丢掉，我接下来没有办法稳坐八年或者是更久的时间，所以我担心他们还在手上，甚至他们觉得是我最会用的武器，我现在只是先藏起来，因为你们骂我，但是我不想被你骂，所以我先藏起来。但他是真的放下来，我希望他真的放下来，那对台湾会好。但如果他没有放下来，他就是个说谎的人。嗨，不是，他根本上这个民进党的党纲和所谓中华民国的宪法就有冲突吗？对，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还有个台湾前警大教授叶玉兰专门写文引用了一个旅居美国的资深媒体人江汉的这个说法，就看了这个视频之后他说呀，曾经很多人都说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如今看来世界首恶非台湾人莫属，就说这个政客的操弄，从太平洋没有盖盖子之后啊，那群人这个如影片中那个女人一般的狠毒对付这么一个，反正他说含泪说，台湾是你摧毁了我对你所有的爱，说看着那个面对镜头就自然抖拇指的人，那个意思陈水扁这路是始作俑者，一直带来今天的这种，我觉得到哪都会这种人，就是你比如说美国人其实很淳朴很善良，但也会出一些狂人，德国人很秩序很理性，我们都觉得对于二战的反思很彻底，但他也有新纳粹。日本人你平常觉得很温良恭俭让，但是他会有一些
在他们说皇军面前穿军服出来游行的人。对，所以我觉得任何一个地方人，只要有人他对被这个身份认同，就两种情况，身份认同变成一种政治，然后政治又要挂帅，他就会变坏人。就像你刚才讲的，你说原来你就觉得人很好很善良，一政治挂帅他就晕了。哎，那我们那以前你想看四九年后我们很多运动里面，原来很多很温良恭俭让，我很客气富礼的人，怎么一下子都变了狂人一样？没错，就是我作为这个民科的这个人类学者，我觉得人类这种动物，我就观察非常有意思，它就是一个思想，一个想法，就能把它变成魔鬼，就像病毒一样，变成不正常的一个人了。这是我觉得很奇怪的。我有时候觉得我不会的，真的，因为我就是循着本能活，谁说什么我也不可能按照你的主意去违背我做人的一个基本的准则。但是的确你会看到有很多这样的人，但那些跟你不一样的人会激怒你吗？啊，那些不一样的言论违背你价值观的时候，你会激怒你到这种地步？会 不是这个君子之争，动口别动手，你别触犯到，你别骚扰到我的个人空间，你敢侵犯我公民权利，我跟你没完啊。但是对啊，但是要言论自由，咱讨论，你不同意那没关系。但我觉得现在台湾社会很少有这种空间，就说我们可以不一样，但我们还可以是朋友，这种空间我觉得很少了。就是越来越习惯，就是我现在说我不支持生育，他说那你一定生来，哪有这种？为什么会有这种二分法？就是这个二分法会导致很多问题会出现，像红速度这样，在不同的议题上。这件事儿几十年前我们都很熟悉了，对对呀，很常见，今天也还很常见。就是太常见了，在香港也是嘛，就我觉得比如说我。